小雷，嗯，哎呀，你给我等半天了。我刚过来，坐这儿吧。刚过来。今天怪热呀。挺热的。四点多了，太阳毒了在那啊，下来睁不开眼。你叫我出来，你说有几句话想跟我说，你想跟我说啥话了？今天出来就是想跟你道个歉。说我对不起你，你给我道啥歉呢？是我的不对，是你错。是我的不对，所有人都说是我的不对。哎，从一个单纯的少年跟你相亲之后，一步一步陷入你的爱河。突然告诉这件事，其实对我的压力，对我的打击，真的压力特别大，你知道不？我知道。当时我扬长而去，跟你分手，回到家，当时一黑都没睡，这几天我一直都没去上班，全回家自己一个人买醉。不是跟你说了吗？让你好好上班，你别想到我的心了，也别操了我的心了。你好好上你的班就行了。回家洗澡的时候，做梦梦见的是你。睡醒睁开两个眼，第一个想到的还是你。我发现我不能没有你。我一直都没有怨你。我知道都是我的错，我一直都没有怨过你。小王子特别可爱，我非常喜欢他。我想咱俩走下去吧，我不能没有你。你能给我说这一句话，我特别感动，真的，我真的特别感动。但是我感觉咱俩真的不可能了。为啥？因为你还年轻，你还小了，你啥都没有经历过嘞。我想通了，我要想不通，我不会来找你。我知道。我接受他，我会好好的对他，我也会好好的对你。你现在是想通了，但是你有没有想过把一个孩子从小拉拉拉大，有多难？从他学走路到他上大学有多难，你知道不？要花多少钱，你知道不？你算过没？我的经济实力允许我这么做，但是不光是钱的问题，还有别的问题啊。那家人会同意吗？会同意你娶一个带孩子的女人吗？你每天生活很累很辛苦，我不想看到你这样，我心很痛，我不想让你这样，你知道不？就算你同意，那家人也不会同意。这件事情以后再说，由我来解决都可以了。一开始确实是我做的不对，我知道，我瞒着你确实是我的不对。这一段时间，我没跟你搁一块儿，我想了很多，我想的太多了。我以前能想到的事实在是太少了。我现在，我自己带着孩子经历了这几天，我经历的事太多了。我感觉，一个人把孩子拉拔大，真的是很不容易。我不想再把你就是连累了，再把你拖累了，知道不？没事，我不在乎，我只能请求你的原谅，然后咱俩在一起还跟以前一样。我觉得你还在考虑考虑吧，等你考虑好清楚以后再来找我吧。嗯。